另外，带您看到是2019年新北市祈福灯会祝福满满，将从2月18号到3月3号这段期间呢，在三重大台北都会公园举办。而新北市淡水国小的美术班学生呢，也特别制作了一座大型的花灯，准备要在灯会现场展出。这座花灯呢，还取名叫做福寿平安，相当的吉利。学生们呢，是利用这个现成的废弃物材料加以运用组合而成。校长表示哦，希望借由学生们制作的花灯，将福气带给民众。2019新北祈福灯会祝福满满，在2月18号到3月3号在三重大都会台北公园举办。现在新北市淡水国小的美术班学生也制作了一个大型的花灯，准备要在灯会现场展出。而这一座花灯名称是福寿平安，学生利用现成的废弃物材料加以运用组合而成，由美术班的6位学生在老师指导下打造一座相当特别的花灯。制作到完成这段过程对我们来说都会有很重要的意义，和平常花灯不同的就是可以自己完成这个过程。特别的花灯怎么样特别？它是在你脑海里面它是怎么样长什么样？比较神圣。做出来之后做出来之后觉得很有趣，油漆笔然后去画的，然后每一个瓶子有代表的幸福，然后喜乐健康放在脚爪上面，然后代表了不同，就是神兽在来年就是抓取幸福与希望。校长表示，这一次受邀参加新北灯会展出，并且制作这一座具有环保概念的福寿主题花灯，更希望借由这一座花灯，将学生制作出来的幸福与福气感染给大家。而对于学生来说，能够有一个平台将自己的作品展现出来，也能够增加学生的自信心，让创作更上一层楼。这是我们学校啊，很荣幸啊，受邀参加新北灯会的一个展览。那我们学校的美术班也因为这样啊，然后大家共同思考要怎么去创作这样一个作品。那我们就利用了我们平时回收的很多的一个物品，所以所有大部分的物件都是回收物，然后去组装一个非常具有生命力的一个福寿平安的主题的一个花灯。那希望我们把幸福把福气献给所有的人。这个作品呢，基本上我们利用回收的脚踏车轮胎，然后割除了一些钢圈，让它可以摊平，可以构成各样的形状。运用脚踏车本身就有轮胎上的胎纹，成为作品上很有质感、很有强壮、威武力量的一个纹路。拥有6个瓶子，它的这六个瓶子代表它抓取六个很棒的一个未来幸福平安健康长寿。学校表示，这一座花灯运用废弃的脚踏车轮胎做成花灯，身上的条纹还运用宝特瓶、宝丽龙箱架构，像千里眼、三星堆拥有神奇能力的眼睛，运用古老神兽的鸟兽纹路线条在翅膀上，用旧报纸成为强壮有力的梦想飞翔翅膀，运用玻璃彩绘各式的祝福融入传统图案，表达人们对于新年与未来的祝福与渴望。记者许端英带去采访报道。